险第四集，帮蛋宝宝找妈妈。我们走不出去了，好难过。我有办法了，我们挖地道吧。好主意。十，这里竟然有十个鸵鸟啊，那就有好多好多的蛋了。是的，我们拿回去献给大王，他一定会表扬我们的。动手，嘿嘿。我们，你为什么也追我们？我没有追你们，我是来找他的。你的蛋找到了，可是什么？可是我们有其他的麻烦，要赶紧回去了。不好意思，我这就把你们解开。你们是谁？我是琪琪，我是妙妙，他是嘟嘟，是超级厉害的魔法精灵啊！真的吗？请你们帮帮我们吧！你们出了什么事呢？我们的蛋窝被放得乱七八糟，鸵鸟妈妈们认不出自己的蛋宝宝了。那我们快出发吧，我们边走边说。我来，我来，这是我的蛋宝宝，是我的。别吵了，大家别吵了！我的蛋，这是我的蛋。你们终于回来了，你看，你的蛋宝宝找到了。真是太好了！你跑出去以后没多久，我们就在那个角落发现了这个蛋，可是其他妈妈们的窝却混在了一起，根本分不清是谁的宝宝了。别担心，他们就是来帮助我们的。鸵鸟妈妈们好。
好像是奇奇妙妙的声音。是的，是他们。那我们还等什么？去抓住他们吧。哎呀！这每个窝都是一样的，我们要怎么区分呢？我知道了，你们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数字，数字是几就有几个蛋。对对对，是这样的。那简单了，我们数数每个窝有几个蛋就好了。我们不会数数，所以窝不在原来的位置，我们就认不出来了。我们会。太好了，那快帮帮我们吧，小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来帮鸵鸟妈妈们找回自己的蛋宝宝吧。和我们一起说，宝宝巴士奇妙数学来帮忙。让我们来数一数这个窝里有几个蛋宝宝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是七个，所以这是七号妈妈的蛋宝宝哦。谢谢你们。那哪个是我的呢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这有八个，所以这个是你的。刚才对不起了。没关系，我也不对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这些是我的蛋宝宝吗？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数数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十个蛋住十号窝。我的蛋宝宝，我的蛋宝宝是哪个窝呢？可以帮我找蛋吗？你们看见二号鸵鸟妈妈的窝了吗？可以帮她找出来吗？一、二，是这个。谢谢。不用谢。请帮我们找蛋宝宝吧。妈妈们不要着急，我们一个一个来。我们动不了了，好难过啊。别哭了，再不快点，奇奇妙妙他们又要溜走了。黄胖子，都怪你。现在鸵鸟妈妈们都找到自己的蛋宝宝了。哇哦，耶！你们怎么都看着我？你们有蛋宝宝吗？对呀，你的蛋宝宝在哪里？这个。